属下恭迎尊上。免礼，小曦可有哭闹？哥哥哥哥，小曦没有哭，华月姐姐说小曦最听话了，一点都没有不乖。是吗？小曦今日如此乖巧。小曦十分聪慧，才这一会儿功夫已学会一支歌了。哦，什么歌？是今日飞花雪。那曲子十分曼妙，早几个月也曾听小曦唱过。小曦，我有事和大祭司谈，你到旁边玩会儿，要乖乖的，知道吗？不要嘛，哥哥才刚回来，小曦要和哥哥说话。一会儿再说可好？大祭司就在这儿，不会丢下小曦跑了。不要，到晚上就满三天了，你们不是说只要到三天我就会忘记吗？我不要忘记，我要和哥哥在一起。小曦听话。小曦不会给哥哥添麻烦的。大祭司此去，还是你？一如预计。你去传本座谕令，自明日起举族尽快前往下界龙冰雨，另外尽快将那些举目之投入下界，务必让丽英满意。是，属下领命。初七那边可有消息？每日均有回报，那些人在太华山略有耽搁，如今即将从广州出海，去南海寻找最后一枚碎片。如此便好，一切均如预料，时间尚来得及。紫薇尊上，属下斗胆一问，那位初七是否可靠？他离城已久，倘有异心，该如何防范？他一只听命行事的狗罢了，就借他十个胆子，他也不敢造次。是，属下明白了。